大家好，我是 Erica。之前为大家介绍过 Microsoft Edge 上班族必备技巧，在这一集中要来介绍学生族一定要知道的6种学习工具。想要了解有哪些工具可以帮助你提升学习效率吗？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首先要来介绍大家最熟悉的扩充功能。大家第一个接触的扩充功能是什么呢？最多人使用的应该是阻挡广告的 Ad Blocker 吧。有了 Chromium 版 Edge 浏览器之后， Edge 跟 Chrome 线上应用程式商店内的扩充功能都可以直接安装到 Edge 使用咯。这边要来推荐大家2个扩充功能，一个可以在购物时帮你用最理想的预算买到商品，一个是可以方便轻松学习的小工具。第一个是 Bigo。 身为一个学生，购买商品的预算相对比较少，有了比价小帮手，打开商品网页，点击左下角的图示，会自动列出相似的商品，可以从中找到最低的价格。开启右边的标签，可以轻松掌握指定天数的价格变动幅度，这样购物时可以轻松的货比三家，让你用最划算的价格入手想买的商品哦。第二个是 Floating Video。 有时候想要边看影片边打报告，让自己放松一下，或是在学习时需要边看影片边查资料时，开启许多网页与分页，要一直切换视窗，觉得不方便吗？有了 Floating Video in Pop-up， 只要点击加到 Chrome， 选择新增扩充功能，不需要登入，在有影片的网页都可以直接使用哦。视窗也可以自己调整大小以及位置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连结会放在下方资讯栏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点击连结下载哦。做课堂报告或写论文时，需要查询大量的资讯，开启很多分页的同时又怕电脑宕机吗？使用 Microsoft Edge 的集锦，这可以将想要储存的文字或图片拖移到集锦中，点选新增目前的页面，还能保存网页哦，可以更有效地管理大量网站，是不是既方便又实用呢？除了单纯储存网页中的图片，在浏览网页时看到想要标记的页面或是图片，你还在使用最传统的用法，按下 Print Screen 打开小画家贴上，完成标记之后再储存成图片吗？使用 Microsoft Edge 的网页截取，不论是网页中的图片或是文字页面，都可以自由选取范围，并且直接在网页中进行标记。按下上方的绘图按钮，可以自行选择颜色与宽度。除了可以直接储存到刚刚提到的集锦功能，还可以直接复制或是选择共用，分享内容给其他人。使用以上工具搜集到想要的资料，完成报告或是作业之后，记得在所有装置上登入微软账号，开启同步哦。这样一来，不论是在课堂中使用电脑，或是临时的讨论会议中使用行动装置，都可以直接存取相同的内容，不怕找不到储存的网页。最后一个是 Microsoft Edge 的独家功能。有时候浏览网站想要阅读文章，却觉得文字太多，没办法有效吸收资讯吗？打开 Microsoft Edge 网页，找到想要浏览的文章，点击右键选取大声朗读，就可以让网页朗读文章给你听哦。气候变迁雨量大减数10万黑尾牛零迁徙景象不复见。右上角的语音选项还可以自行选择语言或是速度，更贴近自己的需求。这样一来，浏览文章就能像是听 Podcast 一样轻松，同时也能大幅节省阅读时间，帮助你提升学习效率哦。以上就是今天为大家带来学生族提升效率的6种学习工具。之后也会为大家带来 Microsoft Edge 的生活小技巧。喜欢记得按赞、订阅微软零售讲师频道，或是收藏此播放清单。也欢迎您加入微软官方LINE账号，获得微软零售产品最新活动讯息与售前咨询服务。相关链接可透过影片资讯栏取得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